现在大家很多人都会出国去旅游，有时候上飞机的时候可能肚子不太饿，可以把餐点带一下飞机吗？有旅客就把餐点这个烧腊双拼要带下机，一路闯关要进到台湾，被防疫犬抓包之后当场开罚20万。那么由于这名旅客其实一时缴不出来，所以被遣返回国。这个房间署也特别提醒啊，所有的旅客必须要先缴清罚款，才有可能获准入境。搭飞机不少人都会很期待飞机餐这次可以吃什么，只是日前有旅客把飞机餐带下机，结果惨了。据了解，他是名印尼籍旅客，从香港飞来台，将机上的烧腊双拼打包想带进台湾，但是被检疫犬揪到，当场被罚20万。由于他当下缴不出来，只能被遣返回国，下次要入境台湾只能先缴清。红线区绿线区之前的话都不会开罚，国人会常常出现就是说我到底买了这个东西它到底可不可以，如果有疑虑你就是走红线通关，不管是本国籍的航空公司或是外国籍的航空公司，我们就会请他们协助，以及说不要那个提供有含猪肉的制品的飞机餐给要到台湾的旅客。事实上，飞机餐只限于空中享用，外带离开飞机就要遵守落地国家的政策规定。询问几家国籍航空，确实都会播放检疫宣导影片以及广播提醒，有的空服员甚至会主动提醒不要把飞机餐带下机，毕竟只有少数国家，不管你带什么，像是香港带蔬果肉品都 OK， 但像是台湾、日本、美国都不能带肉跟蔬果。如果你一来就叫我接，然后说我闯关，我一来就你说我不会火。过去也曾发生过有机师把肉包带出境又带入境，结果被罚台币20万，高昂罚款，花钱买教训，千万别因为不想要浪费荷包大失血。同森新闻综合报道。而在苗栗通宵发生了失控的挥砍事件，这名女子啊，疑似在超商行窃，然后当下其实有被店长抓包，但旁边男朋友却恼羞成怒，回到车上拿出美工刀，再次进到超商内挥舞攻击店长。警消获报之后，立刻出动快打部队将男子压制，连带行窃女朋友一并逮捕。超商内，店长走到窗边跟情侣对话，疑似抓到有人偷东西。男友起身开始跟店长理论，两人开始互相拉扯，甚至还推倒在地。后来男友还从包包内拿出美工刀冲向超商店长，三人扭打成一团。蓝衣男跟店长一路打到店外，两人互相拉扯，最后倒在地上。店长也趁势将他压住，夺下美工刀。这时警方也赶到现场。一名男子在超商门口被警方包围进行压制，整个人压在地上上铐，旁边还有一名女子也被逮。疑似是偷窃，然后被店长抓包，可能是恼羞成怒，所以就是有持刀想要攻击的感觉。女的偷，然后男的持刀。位于苗栗县通霄镇五南里台一线旁的超商，在26日上午，一名女子疑似偷窃店里的行动电源。店长发现异状，请店员去清点数量，结果发现真的有减少。而女子行窃后，还跟另一名男子待在超商内。店长立刻去劝阻该名女子，同行的男友恼羞成怒，回车上拿了一把美工刀，再次进入超商内与店长发生争执，并挥拳攻击，导致店长受伤挂彩。我们那个都点数量，好，然后有点数量，早上是我点，所以他要再请我去点一次。对，他发现有少一个，他可能是有再去调监视器才选一个。大家会不会觉得可怕？有很紧张。我也会觉得说，好像有点可怕。会啊，还是会啊。尤其如果有小朋友的话，就更危险。经过通报后，快打部队到场将男子进行压制，两人也都被带回派出所进行侦办。超商店长也到医院验伤，不排除提告。东森新闻高中廖颖生苗栗报道。而好端端的去露营，怎么发生了集体精神失控的情况呢？这是南部的一群年轻人，他们17号相约到台中和平区某个地方去露营，但是深夜突然间有三个人尖叫、手舞足蹈，还有呕吐等怪异现象。其中一名女子啊，原本不会讲台语，却开始讲起流畅的台语。天亮之后呢，一群人就到宫庙拜拜收金，这才恢复稳定。精神科医师说，很有可能也是心理压力太大，才出现了集体歇斯底里。女子躺在地上，身体一度扭曲僵硬，不断尖叫。
另一名男子也突然手舞足蹈，不时摇头晃脑，吐气傻笑，甚至睁大双眼，但看似无神。两女一男同时出现怪异的举动，同伴担心他们伤到自己，帮忙压制，吓得打电话给公庙求助。你家第二点，第二点，没啦，两面拢假啦。这个月17号，十多名年轻人从高雄屏东到台中和平山区露营3天2夜。第一天晚上，大家喝酒聊天狂欢，没想到第二天深夜，其中一名男生开始觉得身体不舒服，一下尖叫，一下又笑又跳，还呕吐。没多久，两名女生也出现同样的情况，吓坏在场所有人。第一个男孩子怎么觉得怪怪的，然后就开始就抓狂啊，变一个人这样，然后他们就三四个人压住他。第二个女生突然就突然尖叫，另外一个女生也有这个状况。隔天同伴立刻带着三人回到高雄的公庙拜拜收金。女孩子她本身不会讲台语，突然她变了一个男生的口音跟我讲话，然后台语很顺畅。三人集体出现怪异的行为，精神科医师表示，人在承受太大压力下，身体会出现呼吸急促、头晕、身体麻痹、呕吐等症状，在群体间可能会感染这样的氛围，引发集体歇斯底里。从一个人开始发生之后，他可能会蔓延，那这种蔓延可能出现在某种氛围下，有些比较容易受暗示的人，可能也会开始出现类似的反应，所以就会进入所谓的集体的歇斯底里。身体不适的三人陆续复原，到医院检查后也恢复正常，没有其他症状，但大家都受到不小惊吓，恐怕要等好一阵子才敢再一起出游。东森新闻方宗卫、王子明、蔡玲和陈慧美在高雄、台中采访报道。也是失控行为，是最后猛砸千万车。这名男子的千万兰宝基尼就停在住家大楼的地下室，被两名男子闯入狠砸。影片被公开在网络上，引发热议。警方隔天逮捕到两名男子，供称和车主在餐厅因为酒后擦撞，心生不满才会砸车。那么车主其实前一天呐，位在这个新爵江的服饰店呢，也被人家撞破铁门。尽管落网嫌犯都供称是因为债务纠纷，但是一连两天都出事，警方要查是否另有隐情。一名男子手持球棒，对着千万兰宝基尼猛砸，前挡风玻璃一边砸完，换另一边，接着四个车窗玻璃也不放过。后面，后面，后面。拍摄影片的人边拍边下指导棋。对。男子砸车地点在高雄鸟松区一栋大楼住宅地下室，他似乎不怕被发现，砸完车走人，行径相当嚣张。当时停在旁边的白色轿车也受到波及，有刮痕与凹陷。警方巡线逮捕两名男子，两人供称是因为在餐厅酒后擦撞不满才去砸车。随着砸车影片被公开在网络上，这一部要价1200万的兰宝基尼也引起外界关注。排气量接近4000cc，最大马力666匹，0到100只需要3.3秒。名车被砸，维修费也很惊人，因为它玻璃有那个雨珠感应。然后前车摄影的感应器，前后玻璃都非常的贵，至少都要40万起跳，光工资还有材料费，至少都应该会落在120万上下。值得关注的是，前一天车主在新爵江经营的服饰店也出事。黑色轿车以倒车的方式连续两次冲撞服饰店，最后离开现场。事后只有门口的站板有毁损痕迹，不过一旁的早餐店摊位则是被撞到扭曲变形。警方巡线逮捕两名男子，供称与业者有25万的债务纠纷。一连两天，同一个被害人店铺与千万爱车都被砸，是否另有隐情，警方还要再厘清。东森新闻吴国珍在高雄的采访报道。我们要持续带您追踪年仅24岁的郑姓男子怎么会遭到坠楼的彭姓男子给压死。好，这位骨折的彭姓男子就向警方供称是因为在清洁冷气的时候失足坠楼的。不过警方调查有点怪，因为男子当时没有拿任何的工具，认为说辞不合常理。只是为什么3公尺高压伤人会导致郑姓男子丧命呢？帮忙急救的医师也有现身说法，他说当下因为郑姓男子的头部重伤，而且是脑出血量过多，导致中枢衰竭，回天乏术。
彭姓男子向警方供称，他当时就是想擦二楼冷气下的窗户，才会沿着平台爬出来，结果不慎坠楼，压倒刚好路过的郑姓男子。24岁郑姓男子离奇遭44岁彭姓男子从二楼坠下压死，而郑姓男子要找的保全朋友就住在彭姓男子隔壁。我儿子他同学，从小长大都国中国小都一起。不敢相信，几乎天天来找儿子的朋友，竟然就这样活活被压死，一直吐，一直吐，一直吐。我又被吓到，上个礼拜阴沉沉的，我人整个整个会倒下去。我这是上班完蛋，连楼下邻居也很震惊。真的很乖，人家家干嘛？他是去干嘛？很可惜啊，那么年轻人死掉，他妈妈往生了，他爸爸可能会追究。传出彭姓男子向警方供称，自己当时是在清租屋处外的冷气，没踩稳才掉下去。但警方到现场发现冷气的位置和他坠楼的地方根本不一样。但也传出彭姓男子是要清窗户或清窗外平台才失足，有没有可能是刻意伤人，也有待厘清。放慢动作来看，当时事发监视器，身高180，体重80公斤的彭姓男子，当时坠楼是胯下击中郑姓男子头颈，接着郑姓男子摔倒，头部重击路面，当场吐血，伤重不治。受伤部位其实主要是在头部，造成直接的脑出血。那后续的脑出血有可能它的量过多之后会造成中枢的衰竭。那后续病人因为是中枢衰竭之后进行最后的死亡。而根据了解，郑姓男子在附近担任保全，一个人租房子，而事发的民宅楼梯设计是屋外型，从屋外楼梯就可以上到二楼，但3米的高度居然坠落会压死人，郑姓男子家属也难以接受这样的噩耗。东森新闻温彦君、林和荣新竹采访报道。这也是天外飞来横祸，人好端端的坐在家中，却有子弹飞进来。位在新北市的新庄昨天深夜12点多惊传枪响，这名男子自称他是黄汤下肚之后心情不好，持枪朝着天空急发。他以为没有影响到任何人，但是偏偏呢，这个子弹飞越了中港大牌，然后击中了80公尺外的对接社区大楼，导致住户的玻璃窗还有木门全部被贯穿。这名男子自知能逃法网，自行投案。男子走出热炒店，手上拿着一把枪支，单手高举对空鸣枪射击。他装没事，走向朋友的轿车离开，却不知道子弹飞过大排水沟，跑到这儿。玻璃窗碎裂破洞，木门上子弹贯穿，留下一个弹孔。住户见状吓坏了，赶紧报警。当时男子就是来到中华路二段上的这间热炒店，在店门口举枪对空鸣枪射击，而子弹呢是直接越过了中港大牌，射击到对面的住户，导致门窗都被子弹击穿。事发在新北市新庄区25号深夜12点多，52岁中姓男子跟3、5好友来热炒店聚餐，黄汤下肚后说心情不好，就拿出手枪朝空射击，80公尺外对面的社区大楼当场被击中，不止住户被吓死，巨大声响也惊动附近住户。我那就是听到嘣一声啊，然后我想说这声音好像就有点像放鞭炮，可是只有一声而已，然后又不太寻常，又蛮短的这样子。好像听到声音了，我不知道什么声音，是放鞭炮的声音啊。这边的空面很多啊。当然会，因为还有小孩子在，然后其实可能还是和店关系，有时候人会比较复杂一点啦。警方巡线调阅店眼，以车追人，也开拘票锁定涉案的中姓男子。远警也回到现场，在水沟内挖挖，找到子弹的弹壳。中姓男子自知难逃法网，主动带着枪支到分局投案。枪怎么来的？避重就轻说是过世的朋友给的。对于这说法，警方保有存疑，后续将持续厘清背后动机。东森新闻陈正龙、姚一婷新北报道。